就来关注到朝鲜核试冲击波。我们讲在11号，朝鲜劳动新闻刊文表示，美国正在将半岛逼向战争的边缘，朝鲜将以和还和。我们讲这也是朝鲜首次对美国 B-52 飞到半岛做出的回应。同一天，韩国国防部也表示，韩美正在磋商在半岛部署更多的战略武器。同时，30,000驻韩美军都已进入到最高戒备状态。那一系列的强硬表态之下，朝鲜半岛是否真的会走向战争？朝鲜劳动党机关报《劳动新闻》11号刊文谴责美国向朝鲜半岛派遣 B-52 战略轰炸机，称以和还和是朝鲜的应对方式，美国正在将半岛局势逼向战争边缘。这是朝鲜官方媒体首次对此事作出回应。文章强调，朝鲜6号试爆氢弹是因为美国的对朝敌对政策，美国动辄将核航母和战略轰炸机开到韩国及其周边地区，频繁进行针对朝鲜的核打击演习，其目的无疑是将对朝鲜核打击计划付诸实施。文章还表示，若美国坚持对朝敌对政策，朝鲜将不断从质和量两方面强化核威慑力。同一天，韩国国防部表示，韩方正与美方磋商在半岛部署更多战略武器，而在38线附近，对抗正酣的朝韩喇叭战让双方敌意不断积累，30,000驻韩美军已进入最高戒备状态。另外，根据韩国媒体在1月11号的报道，为了应对朝鲜氢弹威胁，韩美两国正在就半岛部署更多的美军战略武器进行一个密切的磋商。那么这些战略准备当中就包括了里根号核动力航母、 B-2 隐形战略轰炸机、 F-2 隐形战机以及核潜艇和萨德反导系统。那么美国将这样一些顶级武器都部署在朝鲜半岛，真的说只是为了防范朝鲜吗？韩国国防部发言人金明世11号表示，韩美两国正在就出动除 B-52 以外的美军战略武器进行密切磋商。韩国 YTN 电视台11号报道称，这其中包括里根号核动力航母本周末或下个月出发来韩的方案。里根号航母属于尼米兹级，排水量超过10万吨，舰载机85架，成员6000人。整船竖起来高度相当于纽约帝国大厦的高度。去年10月，里根号接替华盛顿号航母进驻位于日本横须贺的美军基地。韩国 MBC 电视台还报道称，随同里根号航母的护航舰艇和核潜艇将一同赴韩。美国里根号航母呢，这是美国最先进的核动力航母之一，在现在美国11艘航母编队里，它的综合作战能力比较强的。里根航母出现在朝鲜半岛附近的海域，它主要的目的还是向朝鲜施压，另一方面呢，也显示美国在朝鲜半岛问题上和韩国是紧密配合的，对韩国的安全是负责任的，是遵守承诺的。据韩国媒体报道，除了核动力航母和核潜艇，美军的 B-2 隐形轰炸机也将部署到韩国。 B-2 轰炸机是当今世界上唯一一种隐身战略轰炸机，1997年开始服役，一共只生产了21架，每架 B-2 的造价为24亿美元，比同等重量的黄金还要贵2至3倍。 B-2 轰炸机的作战航程达到12000公里，其强大的隐身能力能够安全地穿过严密的防空系统，其携带的 AGM-129 型巡航导弹更是可以装在核弹头。美国空军称其具有全球到达和全球摧毁能力。除此之外，像 F-22 隐形战斗机、萨德反导系统等也可能被部署到朝鲜半岛。美国在朝鲜半岛采取这样一系列的行动，对朝鲜半岛这个局势的缓和稳定并没有什么正面的好处，解决朝鲜半岛的问题恐怕还是在韩国和朝鲜之间进行谈判。有外媒分析，美国此次还有可能会借朝鲜核实验在韩国部署萨德反导系统。萨德是一种陆基高空远程反导系统，拦截高度达到了150千米，最初的设计目标主要就是部署在欧洲、韩国、日本等国家，与爱国者系统组成多层防御网，以保护美国盟友及其海外驻军。但此前由于中国、俄罗斯、朝鲜的反对，萨德系统进驻韩国的计划一直受阻。
萨德反导系统不是一个单纯的防御手段，导弹发射的侦察呀、定位呀、预警啊，这一系列的东西，它不可能完全锁定在北朝鲜这一个很小的这么一个点上，包括中国的相当一部分国土，那都在这个萨德反导系统这个覆盖的范围。俄罗斯远东地区也面临这个问题，对整个东北亚地区现有的这个平衡稳定会带来很大的冲击。那我们说半岛局势紧张，日本的表现也不寻常。在十号，日本精锐的伞兵部队举行了一场大规模的演习，防卫大臣亲自参加了训练。同时，日本首相安倍晋三还迫不及待地宣称考虑要对朝鲜实行单独的制裁。那么日本会不会又在朝鲜的核危机当中，在东海当中制造新的麻烦呢？据韩国 YTN 电视台十号的报道，韩美日本周将在东京召开三国外交次官会议，对朝鲜第四次核试验进行评估，并讨论联合国安理会制裁问题，共同磋商更加强硬的制裁。而日本方面则迫不及待地着手搞单方面对朝制裁。据日本共同社报道，首相安倍晋三十号表示，日本将单独就朝鲜核试验采取强化制裁措施，考虑以自民党去年六月提出的包括原则上禁止对朝汇款等内容的提案为主展开讨论。据悉，除恢复2014年解除的部分制裁措施外，日本或采取新的严厉措施。与此同时，日本近期举行的军演也将矛头指向朝鲜。日本陆上自卫队第一空挺团于本月十号举行了大规模空降演练，受朝鲜半岛局势影响，以离岛防卫为主题的此项例行演练今年还特别增加了东海海域防御内容，平时在东海执行监视任务的海上自卫队巡逻机也参加到演练。日本防卫相中谷元当天也到现场视察了自卫队训练。